去让它干燥，预防它会影响到干燥。然后他告诉我，他乳房的胸部的压力加强，压力在哪里？是因为水停在里面，所以有胀有痛是因为有压力。好，那你溢水要下去以后，它的压力就没有了。好，方剂只是把这些溢水的要导到乳房里面去而已，体力开始好转。这时候我就查他的肾阳啊，瞳孔就开始恢复了。好，然后再吃同样的药，我再给他。好，当时呢，因为他住在 Orlando 好，然后再给他5步。第3诊呢，5月22号来，这个时候小便的那个手腕关节痛也去掉，还有痛啊，只剩下手腕关节一点痛，其他的痛大部分关节痛去掉。红斑性狼疮好会兼带的四肢关节疼痛啊，是一个主要的症状。好，因为他是黑人，所以你看不到脸上那个蝴蝶的斑，看不到黑人啊，你看过去都一样。好，不然下次他来我叫你看啊，你看到什么告诉我。好，那小便还是很平素哦，小便的时候会痛，还是没有办法经尿哦。那左边乳房呢，好，常常会痛一下。好，那吃了那个方子，大便最近又开始便秘了。好，那代表药力不够了，要换。胃口体力，结果胃口很好，体力呢还是很差哈。那个奶水还是出来很多，自然流出来。好，那原来身体里面非常的冷，里寒很盛，现在身体热很多了哈，所以它寒去的很多，但是还是有上焦还是有热。这个时候呢，我处方把它改了哈，改了一些处方。这个小便还是湿经，我们就乌药啊，加了5000的乌药下去，好，其他的没有动啊。这个瓦楞子白术啊，好，白术，对，加一个白术，白术，这里白术，加了个白术哈，4000，好去湿。那其他都没有改变它，好，然后。那时候给他10副啊吃，到了6月5号，好，2004年6月5号，他呢来了，这个乳房胀满好了很多，好，几乎人还有一些经验，但是已经软掉了，没有那么胀。关节痛好，大部分90%以上都去掉了，好，只有呢，这个双手腕一点点痛，体重一直下降，好，睡也好了。那现在呢，就当时发现这种现象。他有咳嗽的现象，我很担心，我怕治疗这种病，咳嗽就会奶水跑到肺部去，好，所以我就给他开了桂枝甘这种桔梗，2两，甘草1两，用桔梗甘草汤。当时呢，开这个处方是分开来的，我跟他说哈，这个要不要动？因为你吃的很好，吃到现在乳房、胸部奶水都硬的都退掉了，就这2味药。好，专门治疗咳嗽、吐白痰，好，然后它是6碗煮2碗，然后呢，这个药是早晚饭前吃，早晚饭后吃，这个汤剂呢是早晚饭前各吃1碗，好，然后再给他吃一段时间，到6月18号，这药吃到在6月18号，好，他来了，关节痛一直在减少，奶水一直在退，病人就一直在恢复。那咳嗽呢，好，从白痰变成一点干咳，变成一点黄痰。为什么会有咳嗽？这个隐在里面的。我们在中医的治症，你生附开那么重，病人里阳一直恢复。如果这个病人现在没有治好，红斑性狼疮以为他以后一定得肺癌，好，因为隐在里面，好，那这种浮饮，因为我们的生附子在身体里面运转的时候，那种浮饮就会被逼出来，变成从白痰呢变成黄痰，代表由寒转热，就是好现象，好，这个是喜。然后他告诉我最好玩的那时候。他说这个吃了这个药以后，开始有一种现象。他说我常常会感觉到，我那个心脏里面奶水流出来，然后流回到我的乳房里面。好，他说你是对，我自己就感觉到，不断有东西从心脏流出来，是我进去的奶水，他自己就感觉到。然后他每次喝汤剂喝完的时候就有那种感觉，代表心脏功能恢复吧。不属于心脏的营养排掉，好，他就告诉我这种现象。当时6月18号，这个病人呢咳嗽、干咳，还有转黄痰了。我想转黄痰吗？
好，我们加一点杏仁，就是同这个方子啊。杏仁呢，麦门冬，好，因为又有点黄痰，又有点干咳，好，然后再拌一下，去咳化痰、润肺的药，好，加了这些药在里面。好，这个病人呢，到了7月5号来找我，我记得很清楚啊，就是他7月4号的时候，刚好是 Independence Day， 美国的独立纪念日。他跟我说，他晚上突然心跳很厉害，他想糟糕，是不是这个红斑性狼疮发作，这心脏或者发心脏病？刚跑到西医那边急诊，急诊以后，他查心脏有没有问题。好，这是他7月5号来以后跟我讲，西医就查说心脏没有问题了，那你把他顺便他说我是红斑性狼疮的病患，好，你看看是不是那个红斑性狼疮影响到我心脏怎么样子？好啊，医生报告在我手上。检验报告在他手上，好，就这样，他就